各位觀眾，各位喜愛粵劇曲藝嘅朋友，晚上好！喺度僅代表主辦團體思樂粵劇藝術研究社主辦今晚喺西灣康樂中心嘅《詩情樂韻贈知音》粵曲晚會。我哋今晚有七首好靚嘅歌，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晚上。好啦，事不宜遲。為我哋打頭炮嘅咧，就係一首既悲情亦都好激昂、大鑼大鼓嘅《摘櫻回》。為我哋獻唱嘅係許國興小姐同埋許金鳳小姐，我哋掌聲有請。
在戏心嫁别人，令我痴眼。Ding!
我才有段路途生啊，借我敬业中却岂被移过，那地球强猛似霜埋雪冚啊，心里自暗叹，只是难忘道义，宝剑在腰无奈何，迈难踏。恨柴郎满身。否堂去娘家，将喜事办啦！择了良辰吉日，永关关。我呢个赌运新郎，将何日间啊？只有临门花轿，亦会云路行。只为香商小人与你如冰炭，暗箭伤人用计较。害我？系啊，向商向楚王进谗，下旨召玉姬入宫，我为绝你痴心，才有假意负情啊！不想你妒恨君王，把忠心减，更怕你抗拒权奸，会受伤。如果是这样的，那我怪错你了，玉姬。好比盼鹤当头，又只啼哭顶，原来心底爱。
把虚荣怕挥汗手上清那风，更愧对眼前人，泪影珠并非别恋已成啊，只恨我生成老莽，错怪你是何故意，故意红啊。我带你杀出重围，以报你幽情千万啊！
你唔使为我啦，哥嘅。我身受箭伤，难续命啊！精彩的演出，冇介绍错嘛？史猴把声几甜美啊，系咪啊？而我哋嘅吕萍好少听到咁实正吓，咁男性化嘅声音，好啱唱。